欢迎收听施展侃历史。欢迎继续收听施展侃历史，这里为您讲述靠谱而又活跃的历史。不知道为什么啊，今天我要说了要讲狐狸精的事儿，然后我一说靠谱这事儿，我心里有点胆突啊，讲狐狸精的历史，然后还能靠谱，你说这神奇吗？上一回我们说到了，其实有关于中国传说的那个扮演妲己的九尾狐啊，在日本的故事里边呢，他演完妲己之后呢，又跑到日本去了，结果最终呢就被封印在了日本，他就是日本的三大妖怪之一玉藻前。其实我又提到了最后一个厉害的妖怪，这个人叫做酒吞童子，他是百鬼之王。为什么要说他呢？是因为他的这个迷惑人的路线呢，跟狐狸精传说当中迷惑人的路线是一样的，他也是走的是迷人淫荡的路线。据说呢，他长得是特别的漂亮，当然他是个男的啊。你看这狐狸精是引诱女的，他是引诱男的，哎，不对，说反了，狐狸精是引诱男的，然后他是引诱女的。引诱完之后呢，具体干点什么呢？这中间咱就不知道了。反正呢，最终是要把这些漂亮的年轻女性给吃掉。你拿中国的古老传说里边的术语来讲，这叫吃血食。因为他吃的人特别多，所以他法力特别的高强。于是呢，在离京都不远的大江山顶聚集了一大堆妖怪。这些妖怪呢，住在铁柱的宫殿里边，然后打京城的大官那儿啊，去偷金银财宝去，来装饰他们自己的这宫殿。然后呢，没事上京城里边呢，去偷女人啊，偷女人干嘛呢？连吃带用呗，是吧？然后京城里边的达官贵人就很憋屈啊，是不是？我天天丢钱丢姑娘，烦恼的要死，那怎么办？找官府抓呗。官府上哪儿抓去呀？啊，谁也处理不了这些妖精啊。终于有这么一天，有这么一大官的女儿不见了。于是这大官呢就去找安倍晴明去。我之前说了，安倍晴明呢是日本历史之上非常著名的一位阴阳师，就是大法师的意思，有点像咱们这个中国传说里边特别能抓鬼的钟馗。但是据说安倍晴明那可比钟馗长得帅多了啊。钟馗按照传说里边他是什么呢？他是因为长得太丑了，鬼都害怕，所以他能够去降鬼去。安倍呢是有法术的。说这安倍晴明啊，这掐指一算，哦，果真是这个酒吞童子干的。于是就把这件事情就反映上去了，反映到天皇那儿去呢。天皇呢就派了一个叫做源赖光的人去讨伐酒吞童子去。要不您怎么说这日本的文化和当时中国的这个盛世时期的那文化是很接近的呢？就是这一个源赖光去讨伐酒吞童子的故事流程跟咱们的《西游记》差不太多，每集都很接近啊。源赖光呢，他是想智取，所以就带了最亲信的5个人去。你算吧，你就跟《西游记》一样，是吧？师徒4人加个白龙马5个。哎，这沿途呢也是各种老神仙送宝贝，然后这个跟咱们那一样，就是送各式各样的东西。然后他们一路上也升级啊，练法术。等到后来呢，终于来到了酒吞童子的这个宫殿旁边的时候，他们就装成了迷路的妖精啊，就闯进宫里边说求住宿、求收养、求收留。酒吞童子一看，那来客人了，来朋友啊，是吧？那就招待吧。哎，就大排宴宴去招待这些冒充妖精的人们。但是您想啊，妖精吃什么呀？人肉啊。喝的是什么呀？人血呀。所以你看这块的这个日本的妖精就显得比中国的妖精要恶心的许多。你看中国《西游记》那个妖精以黄袍老祖为实例啊，黄袍老祖就是那个小雷音寺那集，你看人家吃的是什么？吃的是水果葡萄，喝的是什么呢？喝的是琼浆玉液。所以得说中国的妖精在传说上，反正起码在电视上来看，那可比日本妖精文明得多呀。这里是施展侃历史的短篇冷历史，有多短呢？就这么短。欢迎继续收听施展侃历史，这里接着为您讲述靠谱而又活跃的历史。咱们接着跟大家说说这日本传说啊。
传说当中，这袁赖光这5个人到了童子家里边去，童子呢把他们当作是妖精了，于是请他们吃饭，吃的是什么呢？也是人肉啊，喝的是人血，然后上的那甜点呢都是人的各个器官做出来的，很恶心。但是这5个人呢，吃是不吃呢？你不吃不行啊，不吃穿帮了。所以我们来干嘛的？我们来就是为了除妖的，为了除妖，我们牺牲一些小我也是无所谓的。于是这几个人呢，也跟着吃了。吃呢怎么除妖呢？袁赖光他不是想智取吗？途中不也有老神仙送礼物吗？送武器吗？他就直接站起来了，就跟这个童子就说了，说呀，我们呢也不能白吃白喝白住啊，为了表示我们对童子大人您的这个崇敬，我们这也有酒，这酒呢也是怎么来的，特别好，您尝尝我们这酒。于是就把这神酒就献出来了。啊，那童子们一看，那就来吧，喝吧，跟妖怪们一喝一尝，不错，那我们接着喝吧。结果这神酒是有法术的，妖怪喝了不行，人喝了没事儿。等这些妖怪们喝完迷糊了之后，也就现了原形了。大家想一想啊，我估计当时那个城堡里边就是各式各样巨大的虫子的变异体，就到处都是，反正是挺吓人的。结果这5个人一看，童子的真身原来是一个有15只眼睛、脸皮血红、身长有6米长的大怪物。听起来怎么那么像蛆呢？啊，但是不管怎么样吧，真身是什么东西那不重要了，总之他们是来除妖的。于是拿起宝剑把这个童子的头给砍下来了。在日本，这个袁赖光杀童子的故事特别的著名。著名到什么程度呢？著名到后来啊，衍生出来的那些漫画，神怪的漫画，包括是很多传说，很多作品都套用了袁赖光杀童子的许多桥段和情节。你比方说，当时这里边呢就揭秘说这童子是怎么来的啊？说这个娃娃鬼是怎么来的呢？有几种说法。第一种说法呢，说这童子原来是个小和尚，因为长得太好看了，老被人欺负，时间一长呢就变成鬼了。还有一种说法呢，说他本来就是神明的孩子，在寺院里边修行，但是因为呢这个他是神明的孩子，他有超能力啊，时间一长呢就被寺院里边的人认为你这不是正常人啊，不是正常人呢，就开始疏远他，甚至说开始驱逐他，结果给他撵出来了。他呢因为怨念太深变成了妖了啊。当然还有一种说法呢，说是这个孩子呀本身是一个铁匠家的孩子啊，母亲呢怀了18个月才把他生下来，生下来他就跟4岁小孩似的，力大而且凶狠。那大伙儿都讨厌他，结果到6岁上的时候就被扔进山谷里边去，后来就成为了流窜在山间里边的聚众闹事的大妖精。这些说法呀，其实跟我们之前提到那个《平妖传》里边的担子和尚他的这个身世差不太多。可是无论是哪一种说法，我们都能够在后世的作品啊，文学作品里边找到点啊。比方说那个因为有超能力就被憎恨的，大家看过《午夜凶铃》这个电影和这原著小说对吧？所以呢，贞子成妖的这个过程就和我们刚刚所讲的这个童子成妖的过程是非常接近的。再包括呢，可能有很多漫画迷看过《犬夜叉》，《犬夜叉》里边呢也有这么一个大反派，他成妖的过程也和这个很接近。当然了，其实有关于这个童子到底是怎么来的，有无数种传说。还有一种说法呢，这个比较特别。这说法是什么呢？说这童子原来是一个绝色美男，13、14岁的时候就有无数的姑娘为他茶不思饭不想。结果呢，他呢是完全的熟视无睹，冷若冰霜。这姑娘们在他那块经常的受虐伤害啊，是吧？含恨而死。这姑娘们的怨念由爱转恨，不停的去诅咒这个童子，不停的去诅咒这个帅哥，久而久之呢，就把他诅咒成一个鬼了。你这样一来呢，你就会觉得这童子其实也算是受害者，对吧？啊，可是呢，回头话来说，谁让你吃人了呢？谁让你为祸人间了呢？处理你是正常的。不过回头话来说呢，并不是每一个吃人的妖精，最终你都会有一个很悲剧的结局。比方说，日本寺庙里边供奉的有一个人叫做荼吉尼天，这个人是神仙，但是在神仙之前，他是一个吃人的妖精。
他有一特殊能力，据说呢能够提前6个月知道这个人什么时候死，所以他每次看着快死的人呢，他就跑到人家里边去跟他说你啊，你反正你要死了，你把你的心让我吃了吧。为什么要吃心呢？大家听说过牛黄对吧？说牛有牛黄，人有人黄，人黄大补，人心就是人黄。那可是，那就算是我6个月之后死，你现在跑我家来说要吃我的心，我也不干呢。好死不如赖活着，我还能活6个月呢。我把心现在给你了，我嘎嘣一下怎么办呢？这个叫做屠吉尼天的这个小妖精啊，他有这一本事，就是我吃了你的心呢，我会让你因为我的妖力的保护，你不会死。你仍然会有6个月的时间你能活下去，而且呢，因为我会法术，你可以活得非常的健康。也就是说6个月，如果你不让我吃你的心，你是病病歪歪死的。你要是让我吃你的心，你是健健康康，到那一天时辰一到，你是嘎嘣这么死的。所以很多人都会选择说那你就吃了吧。人黄大补嘛，小天吃了这个人黄，他就法术就非常厉害了。到处去跑去，结果后来呢，佛祖觉得你这样不行于是就要收服他，说你不能再吃活人心了。小天说我不吃这活人心我饿呀，那我得活着呀。佛祖就说了，那你这样，你等他们死了以后你再吃，是不是？或者说呢，你可以吃不是你杀的，或者你没看见是谁杀的人的心。小天说那就得赶上打仗你要赶不上打仗的话，这种事情太少了，死刑犯那也少。另外还有一点呢，说这个传说当中有一种东西叫夜叉，夜叉比我快，死人我抢不着。结果佛祖就说了，没事这样我跟夜叉打声招呼，夜叉呢反正比你快，他吃的东西比你多，我跟夜叉说一下，以后再让他弄死人的时候给你留上那么一口，你看这样行不行？你就不要再吃活人心了。小天一听，那佛祖来找我是吧？佛祖给我脸，我得兜着呀，行吧？他就同意了。于是这小天呢就变成神仙了。那么我们为什么要说他呢？说合不合我们今天所提到这个狐狸精？这主题偏远呢？不是这个屠吉尼天呢，传说中最开始的样子呀，她是一个骑着胡狼的一脸怒气的女人。可是在日本大家知道很多东西它就慢慢就变得很萌，于是这种看起来很可怕的神仙慢慢就演变成了一个骑着白狐狸的美丽的天女。再往后来呢，因为她骑着白色的狐狸，人们又把她和日本本地的同样有狐狸使者的另外一个神混在一块儿了。再往后来呢，什么狐狸啊狐狸啊狐狸啊，就大伙儿干脆吧，这神那神的我都记不住了，你们就都是狐仙儿在日本这个神仙叫做道和神狐狸，这特别好玩。你看他这个形象他是吉祥如意的那种感觉，一点看不出以前人家是吃荤的吃人心吃荤的，看不出来。其实呢，要提到日本的这个狐狸，大家都听过或者说都看过这样的作品，说日本的那个狸猫报恩。日本除了像中国一样供奉狐狸之外，也供奉狸猫。可是在中国呢，关于狸猫最流传久远的传说就是万能的包青天包大人狸猫换太子的那个故事。其实呢，换太子的那个狸猫是豹猫，据说这是亚洲各地都有那么一种个子不太大眼睛特别圆的豹纹的喵星人但是呢，日本的这个狸猫它不是猫，它是一丘之貉里边的鹤。在中国的语系里边，这个鹤是骂人的话，但是在日本你甭管这玩意儿长成什么样，狸猫呢是比狐狸更人见人爱的妖怪。因为说这个狐狸呢，它是那种高大上的那种妖怪，是吧？一变就是要不祸害人间，要不特别美，不敢接近那种。但是狸猫呢，它是亲民的那种温暖型的小妖精主要有3个特点。第一个就是它传说当中它弄一个树叶一翻个跟头它就能变身，而且呢还是个小胖墩的造型。第二个呢，就是它每次变戏法的时候它总是露馅儿，而且它变得就是非常不惊悚的，变得不太像胖乎乎。你想变什么东西它都带个尾巴，然后胖乎乎，然后嘴巴上还有3根胡子那种感觉，这挺好玩的。
3一点呢，就是我之前所讲的，狸猫在传说当中它爱报恩。那大家知道现在是个看脸的世界啊，人们都喜欢萌物，在妖精界呢，狸猫也是一个萌物。可是萌物归萌物，它不代表不用死。在日本的这个狸猫传说当中啊，也有3大著名的3大狸。头一个叫做右之卫门啊，在江户时期的绘本百物语里边说呢，这个老狐狸啊，不是老狐狸，老狸猫，它是特别善于辨人，特别会辨，你基本看不出来。但是他后来还是被认出来了，死了。怎么被认出来的呢？就是有一回他出去看戏去啊，搁今天说我看个相声，我看个电影，看个2人转一样，让狗给咬死了。咬死之后23天，这个尸体才变回狸猫的样子。所以你现在一想啊，首先第一点，我们先肯定的一点是，当时日本的这个卫生状况应该不是很好。为什么呢？说人死了23天，这都没有处理埋了，这个就横在大马路街头，这也挺有意思哈，也够一说。2一点呢，就是甭管多厉害的狸猫，你还是能让狗给咬死。所以你这修炼的多猛的狸猫，你都不如一条只知道吃、只知道看家守护的那个恶狗，是吧？这是第1大能耐的狸猫。你想想，第1大能耐的狸猫都让狗给咬死了，你就知道剩下的那些，它就基本就不是那种以能力见长的。第2大能耐的狸猫呢，叫做团三郎。前面的那个知右卫门呢，它厉害是在哪儿呢？它是能够辨人。哎，这团三郎这只猫呢，这只狸猫，你看总愿意说成是猫。它最厉害的法术是干嘛呢？它是能把树叶变成金子，然后拿这金子去买东西去，然后要把自己的洞穴变成华丽的大房子，请人来玩，然后就是在行路走夜路的时候呢，没事变出个墙来，帮让你撞一下，吓唬那些走夜路的人。你今天你一听这些事儿呢，它都不是什么大事，都是鸡毛蒜皮的小事啊。这是第2有名气的狸猫。不过回头想想，当时的日本哪那么有钱呢？买东西用金叶子啊！我说我渴了，我喝个汽水去，我拿一金叶子，小卖部老板都得吓死。你上哪儿去买去？啊，当然这个传说嘛，咱就不去细究它了。第3大能耐的狸猫叫秃狸啊，这个据说这个法力啊是全日本第1的大狸猫。厉害在什么地方呢？是大冬天的，它能变出300个狸猫操练的这么一场景来，而且能够在海上变出1000艘战船。但是他最终也是死了。怎么死的呢？因为有一回他出去溜达，碰着一个大官啊，出现在冬季，带着战船和呢带着武士，然后他觉得啊，大官不应该在这个时候出现在我这儿，你应该是个狐狸变的。于是呢，他就上去跟人打招呼去。哎，结果大官，那你说是你一个狸猫上来打招呼多吓人呢，是吧？大官旁边有武士，上去一刀咔嚓就给砍死了。那么莫非说所有的这个英雄狸猫，他们的这个传说都是这么悲剧吗？都是这么惨吗？他们出现的目的都是被人一刀砍死吗？其实也不是。有关于这个秃狸啊，还有一个在日本流传着非常久远的故事，说是什么呢？他调节了江户末年阿波离合战。什么个情况呢？就是说呀，就是1000多只狸猫打群架的故事啊。前因后果呢，很像是我们的武侠小说。简单的说来呢，就是有一只叫做金长的小狸猫，为了报恩而学艺，报了狸猫6右卫门为师。您注意啊，和之前的知右卫门不一样，6右卫门。你说这个狸猫也有名字啊。结果呢，这只叫金长的狸猫呢，悟性好，学得快，可能长得也挺好，就让师傅的小姑娘看上了。可是呢，师傅呢，要想让自己的女儿跟这个金长结婚的话呢，必须得让这金长入赘。但是金长说，我不行，我学法术，我要去报恩去，我不能娶媳妇儿。这师傅一看，怎么着啊？你还不愿意娶我姑娘？你现在法术学得这么好，万一你将来超过我怎么办呢？于是这师傅就起了私心了，没事就总害这个金长。那包括中间是什么师兄弟啊，哎，这各式各样的乱糟的事儿吧，也就出现了。时间一长呢，这金长和师傅俩人就反目成仇，最后呢，各自带了600只狸猫，在蒲川准备决一死战。
据说当时这战斗打了2天2夜，您记得我说了啊，日本说那决战时候就2天2夜啊，你不知道为什么，完2天2夜吧。整个的那个山谷上空充满了厮杀声，河水全部被血染红，遍地躺着的都是死狸猫。你看这一场仗打的都不行了，最终呢这师徒俩也都死了。可是师徒俩死了呢，也打了这么长时间了，这个两个阵营的狸猫呢，那我们也不知道应不应该再打下来了，这怎么办呢？于是就想出一办法来，把这个德高望重的秃狸找出来吧，说你在中间呢，这个合适这个事件，你给我们调和调和。结果这秃狸出来呢，两边一点头一哈腰，还算了啊，像卖我个面子吧，这样我们一起去喝酒吃饭吧。于是就把这些人呢领走1000只狸猫，找一饭馆喝酒吃饭去了。但是用什么结的账呢？这咱就不知道了，因为那个能把树叶变成金子的那狸猫大哥，我不知道他出没出现在这里边。那么说到这儿呢，其实这个有关于这个狐和狸之间这个故事啊，基本上已经讲得差不多了。可是还有一点挺好玩的事儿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现在在网上搜那狸猫的图片，基本上出来的都是浣熊。虽然都是黑眼圈，但是鹤据说是亚洲的土产，浣熊呢是美洲的动物，所以呢这个浣熊的技能不可能像狸猫那样一翻个跟头就会变，即便是传说当中也没有。为什么没有呢？因为他们是美洲的，他们是外国人，他们不是这个亚洲的这个神怪故事里边的主角，所以浣熊的技能只有干脆面啊，干脆面。所以有的时候啊，网上搜的也未必靠谱，您说对吗？想要听靠谱而又活跃的历史，还得来听咱们的施展侃历史。很多朋友说了，我这2天啊，我要出长春，我不在长春，我想听节目怎么办呢？给您推荐一种在线收听节目的方式，您可以登录吉林广播网，或者用手机下载一个蜻蜓 FM， 在每天晚上的9点钟找到吉林资讯广播来收听咱们的节目。你也可以呢下载一个手机软件，电脑上也能找得到啊。这个软件叫做喜马拉雅，然后在里边直接搜诗展，诗是诗歌的诗，展是大展宏图的展，您就可以在里边找到我们的往期节目，当然还有一些意外的惊喜呢。好了，今天的施展侃历史就是这里了，为您讲述靠谱而又活跃的历史，咱们下期节目再见。哈哈，上朝，吾皇万岁万万岁！往事斑斑堆在书案，重如覆水难收。世间百态颠在口角，何止生旦净末丑？说破了古今，仿佛一池春水被吹皱。又曾问残掉后，是否海棠依旧？滚滚长江东逝水，你有我有全都有。敢问路在何方？一切都在脚下。暗淡了，刀光剑影远去了，鼓角争鸣，是谁在你耳边描述这鲜活的面容？海阔天空，评说是非，功过方寸之地，演绎风生水起。打开广播，锁定100.1，这是我在说话，这是施展侃历史。大家好，我是全民唱响一展歌喉施展战队的邹旭，我是刘龙，我是林承庆，欢迎大家每晚9点准时收听施展侃历史。施展侃历史，施展侃历史微信公众平台 K01007，欢迎随时加入。施展侃历史，百里挑一资讯广播，诚意奉献。